欢迎收看《有小孩陪你教数学》。那我们在这一集呢，要来继续介绍三角形的三颗星哈。那我们特别呢，这个介绍的是三角形三颗星跟直角三角形所产生的关系。好，那我们在前一集里面介绍到说，三角形三颗星，如果在正三角形里面的话，三颗星是同一个点嘛？如果是等腰三角形的话，三颗星在同一条线。那如果在直角三角形的话呢？好，首先一件事情哈，就是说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，我们所谓的外心是指说这个外心是这个直角三角形外接圆的圆心嘛。换句话说，这个直角三角形呢，三个顶点其实都会在这个外接圆上面。哦。OK。那这样子的时候呢，这里不是直角吗？然后我们又知道说，如果你一个圆里面有一个直角，哦，你三那个圆周上三个点夹出一个直角，那么怎么样？它的两端点应该是直径嘛，所以没有错哦。所以说，如果这个直角三角形有外接圆的话，它的直径就是这条斜边。那也就是说，它的圆心其实在斜边中点，这就是我们第一件事情要学会的。也就是说，很自然而然的哦，这一段等于这一段，对不对？而且它还会等于这一段，还会等于这一段。那你就会发现呢，哎，这个角会跟这个角一样，这个角跟这个角一样，它很自然的会形成这样子两组等腰三角形。好，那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既然它是斜边中点，那么其实这一条就是所谓中线。那么重心其实在中线的这个2:1的位置嘛。所以这个就是重心，可以吗？也就是它在你中点连起来这样子过来哈，这个既是外接圆半径，同时它也是中线，那2:1的位置这就是重心。那内心就跟他们不一样哦，内心会在这里，内心会在这里。我们把 G 这个字往上写好了。那因为内心在角平分线上，所以这条不是角平分线啊，你看这两个角不一样，所以内心并不会在这条线上，内心会在旁边。那这样子带来了一些什么样的特色呢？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到，这样子一来的话，这个外接圆半径，这里就是外接圆半径，对不对？这一段也是外接圆半径嘛。那所以说 R 呢，它其实是2/2斜边。那内切圆半径呢？内切圆半径是这一条。根据传统的做法，内切圆半径我们在前面其实有推导过这件事情，就是说内切圆半径乘上周长除二的话会是面积嘛。那因为刚好直角三角形的话，它的面积又是两股相乘除二，所以内切圆半径呢，它就会变成是这个两股积哈。我们哦对了哈，就写一股乘一股，除掉周长，可以吗？哦，那这是一个算法哦。那我除了从面积上面去算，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上面之前讲这个内切圆半径，因为我这是内切圆半径，这里是 R， 这里是 R， 这里是 R 嘛。那所以我当我把这个三角形切成这三块的时候，这一块是这边乘 R 除二，这一块是这边乘 R 除二，底下是这边乘 R 除二嘛。好，所以整个合起来就是周长乘 R 除二是面积，但因为面积又是两股相乘除二，所以 R 乘周长就会等于两股相乘，所以 R 就会等于两股相乘除周长。好，这是一个算法。那另外一个算法是怎么样呢？好，这个也是跟我们之前学到的一个现象有关哈。在我们学那个切线长性质的时候，其实就有提到这件事情，
就是呢，如果你直角三角形有内切圆的话，那么因为根据切线长性质，这边会等于这边嘛，然后圆心这里又垂直，又等边又垂直，所以这里会自然而然出现一个正方形。也就是说呢，这里是内切圆半径，这个也是小 r， 这个是小 r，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如果到这里没有问题的话呢，那么根据切线长性质，你又可以再去标出这个是 A， 这边的话也会是 A， 这一段会等于这段切线长性质，这个是 B， 这边的话也是 B， 这段等于这段。好，那整理成这样有什么用呢？那你就会发现这是一股，有没有？这是一股，这是一股哦。所以我拿两股相加，我就会有 A 加 R 加 B 加 R， 那 A 加 B 刚好是这个嘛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拿两股相加之后剪斜边，你就会留下 2R。 所以我们刚才说，这个内切圆半径可以是两股相乘除周长，那它其实也可以是两股相加减掉斜边，这样是 2R， 所以还要再除以2，那就是两股相加减斜边除以2。那如果你这个想觉得有趣的话，你可以看看这个，这是两股和，对不对？这是两股和减斜边，周长其实是两股和再加斜边嘛，那你把它交叉相乘，你就会得到两股和减斜边乘两股和加斜边，那就会是两股和的平方减斜边平方。那两股和的平方是两股平方和加二乘以两股相乘嘛，然后减斜边平方，因为两股平方和就会减斜边平方，消掉就会得到二乘以两股相乘，因为这是多余的，只是让你们说这个交叉相乘看看，然后自己去算，你就会发现一些有趣的事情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就是在三角形里面我们会发现哦，原来直角三角形它有这样特殊的这个外心，就是在斜边中点，重心就是在这一条中线上三分之二的地方，然后内心会在外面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一些特殊的直角三角形，我们常见的，如果是三四五的话呢，所以它的高会是多少？它的高会是3×4×3×4×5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是这个2.4哈，5/12，好，5/12。OK， 好，那它的外接圆半径呢？它的外接圆半径呢，其实会是这个一半斜边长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是2/5。那它的内切圆半径呢？其实你用刚刚的方法去算的哈，不管你是用这个3×4除以，好，整个周长是12嘛，对不对？3×4除以12，哎，你就会发现是1，或者你用3+4减5之后再除以2，你也会发现是1，这样子，那你都会发现其实它的内接圆半径是1哦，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好，3、4、5的话呢，这一个刚好是1，那其实就是因为是很漂亮的数字，所以我们才特别再介绍一下，这个是1，可以吗？那如果是5×12×13的话呢，那高当然是5×12×13嘛，所以这个没有问题。然后外接圆半径一样是斜边的一半，是 6.5。 然后那内切圆半径呢，一样5+12减13除以2，那你会发现其实就是2哦，很漂亮哦，很漂亮哦。这个5×12是60嘛，那周长的话呢是刚好30，60除以30，12。如果是7×2/4/25呢？如果是7×2/4/25的话，那么高当然是7×24除以25啦，这也是7×24，7×24=28，7×24=168。那外接圆半径一样是斜边一半。好，那内切圆半径呢？好，这个会刚好是3，对吧？7+24=31嘛，31减25=6，6除以2=3。
或者说七乘二四是一六八，那一六八去除以它整个加起来，这边四九啊，啊四九再加七是五十六，一六八除以五十六，那也是三，对，也是三。所以就是这个是直角三角形跟这个三颗星的特殊的关系。我们来看一个问题，他说有一个直角三角形，三边长是三四五，那求这个重心居到斜边的距离，你可以按个暂停算一下哦。那我们先看下面这题，有一个三边为三四五的直角三角形，问你它的内心是 I， 外心是 O 的话，问你 I O 线段会是多长？这个也一样哦，按个暂停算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上面这一题哈。三四五的这个直角三角形呢，他说重心居到斜边的距离啊，那我们刚刚讲重心居，其实刚好这个就外心嘛，啊，这外心是斜边中点哦，这一条是中线，所以重心居在这里二比一的位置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五嘛，所以这一条是二点五，对不对？那么二比一哈，就这个是二分之五嘛，所以这个又是整条的三分之一，所以这一段是不是六分之五？好，但是这题的答案不是。六分之五，哈，这点非常的重要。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重心是一个点，到斜边，斜边是一条线段。那么点到直线的距离呢，其实应该是垂直的距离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图放大。这条线没有垂直哦，这条线没有垂直哦，那个三四五的中线没有垂直，要等腰的才会刚好是那个垂直线嘛，它没有垂直，所以它的垂线其实应该在，比如说在这边哦，这样才有垂直。好，那假如我们叫垂足叫 H 哦，那这个 GH 这一段到底有多长呢？好，那其实哦，我们不应该叫垂足为 H 哦，垂足角叫比如说叫 P 好了哦。GP 这段到底有多长呢？那怎么做呢？好，那其实它的做法是这样子的啦。我们从这个顶点到，哦，当然有很多做法啦，其实做法不止一种啦。那我们可以这么做，我们从顶点到这个斜边做高。那，啊，我们知道三四五的高啊，对不对？三四五这个直角三角形它的高多少？刚算过嘛，二点四嘛，就五分之，哦，假如说这是 ABC 哈，这个 G 这个 O 这个。这个垂足我们就叫 H 哈，那这个 BH 呢？好，是五分之十二，对不对？那现在要问你 PG， 那么因为这里哈，你有没有发现这里出现这个有一个三角形，底边跟它中间的一条线平行，所以 PG 比上 BH 其实会是一比三。所以 PG 其实是三分之一的 BH， 像我这样讲有看出来，就是在这个我现在着红色的这个三角形里面嘛，它是不是 PG 这条线是平行于底边，然后这边一比三，所以它一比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 PG 是三分之一的 BH， 所以它是五分之四，所以这一题。要这样想，可以吗？那其实下面这一个问题跟上面这个问题有一点异曲同工之妙，有一点点异曲同工之妙。那这个要怎么求呢？他要求的是 IO 哦。那要注意哦，就是说 I 不在中线上，所以三四五做出来的那条中线哦，是这一条。那他要问的是 IO， 对不对？哎，那这样要怎么算呢？好。那其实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我们放大这里，我只要把 I 好，这个 I 先润命给大家看，我只要把 I 到斜边上垂直的这个地方叫 P， 然后我们放大 IPO 这个部分，这里会是直角，因为 I 到那个内心，它这是内心对斜边做的切点嘛，你的那个垂直线哈。实际上，它要求的是这一段，对不对？那 IP 我们是知道的哦。好 ，IP 就是这个直角三角形的内切圆半径嘛，因为 IP 就是这一条、这一条和这一条，
都是三四五的话是一，我们刚刚才算过，所以这个是一。那现在的问题就是说 OP 是多少 ？OK， 那 OP 我要怎么求呢？那其实刚才才讲到这件事情就是根据切线长性质一样标一下 A、B、C， 一样根据切线长性质呢，其实 OP。PC 会是这一段，我们就不取名字了，因为不重要。好，那剩下 OC 我们也知道 ，OC 是多少 ？OC 是 2.5 嘛，对不对？就是那个外接圆半径嘛，因为 O 点是斜边中点嘛，所以 OC 是 2.5。所以如果我求出 PC， 那我就会知道 OP。那我知道 OP， 我就可以用 BC 定理求出 OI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这样子 PC 到底是多少呢？ PC 是这一段，那这一段又是多少呢？整个是我这里这样画，对，我这里这样画，所以这个 I 才会在底下啦。35这个是 3， 这个是3的话，那因为刚才讲啦，就是用绿的好了，就是这个内切圆半径是1嘛。然后我们不是说这里是一个正方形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一边这一段是一，那所以刚才红色的这段其实是2，可以吗？那所以 OP 其实是 0.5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一比二比根号5，所以这段其实是二分之根号5，所以 OI 是二分之根号5。这个连题目一起看，再按个暂停看一下哈。OK， 之前的作业来看最后的这一题哈，三角形 ABC 有一个外心，其实我们有看过差不多的题目的另一题了哈。有一个外心，有一个内心，如果他现在是跟你说内心130，问你哈，内心到这个 BC 是130。他现在跟你说这个是130，然后问你说那外心到 BC 的夹起来那个是多少？那其实这种问题都一样啦，你就是要先去求对面的这个 A 啦。那如果说这里是130，那么一圈一叉就是50，对不对？一圈一叉是50，那么两圈两叉就是100，所以其实角 A 是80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来看下面这个三角形里面嘛，一圈一叉130，合起来180，所以这个130的话，那么一圈一叉就是，这个圈这个叉一圈一叉就是50，这样合起来才180嘛。一圈一叉是50，和130是180，那么两圈两叉这两个角整个就是合起来是100，那180的话扣100，这就80，可以吗？那这个是80的话，它是对锐角，锐角的话，那个它的内心就会在它的外心算法就会是直接拿它乘两倍嘛，因为它对到一个外接圆的圆弧上嘛，那它是圆弧的一半，但是圆心角是跟圆弧一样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知道角 BOC 会是160度，这是这一题，这样可以吗？那么呢，这是这次的作业。按个暂停，看一下题目。那我们这堂课上到这里。